天呢，继续来读桂林本，他的何受随黄汉历劫，该争取。因为咱们这个课的主带着大家阅读下来，掺杂着我讲出来。其实这个字儿读下来是很难，顺着我大概的解释，其实的要领就是自然的，最后就去思考，就是大脑就带着点圆然后了解。这里他后面就是讲这个黄汉了，所以他说这个黄汉其实都要分，你看它又有风水、正水、时水，这个实际上就是古人的这个性的大众。你马上就要解释风水是什么，其脉自浮的表，而且骨节成通，大风是吧？脾水呢，其脉易，风水是浮，脾水也是浮，但是呢，它的浮肿大概就是我们的小腿的小腿的前面，小腿它肿的，按之末指的水肿，是性的大了，或者我们坐车坐久了，它这个下肢的循环是吧，回流和回流有，但是它不误风，而且主骨又是腹水的一个表，肝脏、肾脏、心脏多器官衰竭，补水不可当发其汗。他说发汗的方法。那么正水又是什么呢？其脉沉齿，其正为喘，就会其沉池是脉下。实水呢，他说这其脉自沉，其正呢满不喘，当利其小便，又利其小便。黄汗呢，他说其脉沉迟，其正发热，胸满，四肢头面肿，久不愈，致痈脓那么这个黄汗说明是什么？发热是很，而且是胸口大，四肢头面肿，且久久都就是它是一种化脓性的，坏了你身体的自我的这个问题了，细菌、更虚而这个原理。好，那么他就对刚才说的这几个风、脾、正水、实水、黄水黄汗的定义，但实际上肯定变得我们的逻辑人工的科学语言这个角度，它这个描述大型粗浅的东西。我们虽然看到很多的包括当韩的一些大家，他的这个精彩的这些，包括现代的它是用症状去条文去归类，然后用这些取得了很好的效果，但是也不能因此我们这个就是教条式的本主义，要带着思考，且当时的归类要经过现在更先进的国际学更先进的现代的科学技术新知识来了解，他这样用道理是什么？最开始其实医学的本质还是就还能够带的那个修复力量治病。不管你中医西医，你都不可能把一具尸体变成活。那么在人的生老病死生命本身的这么一个作用。好，下面47条，他说寸口脉沉滑的，中有水气，而且面目肿大有热，名曰风水。再说一个风，
的角度在描述。其人之目这个朝上眼窝上面，而且或心或这个不缠心窝起伏，肿的这个地方，甚至是蚕一样的蛹状的，这种描述就很奇特了。而且后面说了，其颈脉动就是颈上的脉脉肯定就，如果用今天的话说，那肯定就是血管，就是动脉血管它是动的，看到了波动，时时可按其手足上现而不齐者，曰风水。好多个问题了，所以我说的它只是一个大概的归纳的，并不严谨。而且你看这个脉的动，脉的颈上的这个动脉的这个搏动是不是就系统的血管的问题？而且这个浮肿，这个眼眶的肿，而且像一个心蚕一样，他说起伏的这种肿，所以说我应该是没见过，但是肿的好像有点亮晶晶的，像个蚕一样了，对吧？这种肿般程度动而且按其手足上这种很明显，刚才我们是内脏单个的肝肾，有可能是多器官或者是系统性的，所以这种情况他说是到风水里面，当然它有一套治疗方法然后如果是18太阳病脉浮而紧，太阳病法当骨节疼痛，经反不痛反而骨节应该痛的又不痛，体重而酸，重就像这个身体灌了水就好像灌了铅的这种水。那么其人不可，此为风水，汗出尽，还是用汗。刚才那个风水它也是着重用汗法时的或者未知的恶寒者，此为虚极，发汗得。那他说如果是恶寒它是因为发汗太过起的，而且渴而不恶寒的，此为脾水，身肿而冷，状如周壁的，志不能食，反剧痛，燥不得，此为黄汗。他又引出了黄汗，这个黄汗是非常难理解。看身肿又冷，周痹就周身可能都痹或者疼痛，胸中窒息这个都好理解。不能食，不能吃东西，反剧痛，又是一种聚集的痛，指的哪里痛而且这种痛会导致燥不得，这么一系列的症状，他认为是而且痛在骨节，咳而不喘咳而喘，咳者，此为正水。正水，其状如肿，发汗则愈，都是强。先从表能解，先从表解然诸病迟者，若渴而下利，小便数者，皆不可发。也就是说，如果渴的就不，不渴你就发而且下利，小便也频错的，就证明什么？它这些水已不了已经在找出路，从我们说的二便当中在走了，那么我们就不用汗法，而当什么益其小便49心水为病，其身重而少气不得卧，重而少气，少气就是气感觉不够不得卧，烦躁阴肿就是生殖器或者就指性的气50肝水，到了肝水了胀大，不能自转侧，不能自去转胁下痛，胁肋这些，而且津液微生，小便，这个就是好事情，就说明这个水慢慢的它从小便中走嘛，小便是正常的嘛，它可能血了。好，肺水，以肺水为，这又是生肿小便难，刚才是小便能通，这个已经是小便难了，而且时时压糖，压糖大概就指的泄力了，就拉肚子。
为什么鸭塘说的这个螃蟹、鸭子的鸟类的粪便没有干的，凡是稀便啊，脾水为病，其腐又是一个，刚才肝病又是肺水又是生肿是吧？然后四肢苦重又有动，津液不生，淡苦少气，小便就是小便。那么这种情况是可以用汗法的，而且用了汗法以后，它的小便是做的醍醐开盖法。好，13就是肾水了，肾水为病，其腹大，又是大，脐肿，脐都鼓出来是吧？肿的鼓起来，然后腰痛得尿啊，腰这个地方痛，腰为肾之府，不得尿，这小下湿，流鼻上汗，就是这个阴囊潮湿，由于水液代谢不出来，甚至这里面渗出了很多的像汗水液渗出，而且其足亦能面反瘦，就是说足是冷的，肚子很大，但是脸反而消瘦，跟今天的很多肾病的都吻合啊。当时的还是54，不有水者腰以下肿，有水者腰以下肿就当利小，腰以上肿当发，上焦的往表处走的就汗法在下面的小便这个法。55，寸口脉沉而迟，沉则为水，迟则为寒，说水和寒是主体。那么后面续的寒水相搏，气衰则物泄，物就是鸭子鸭汤意思胃气衰则生肿水分，那就会有血分他认为是分症、水分症、血分症，还是说它是浅的类的一个，但是它自成一个体系，所以我们今天没有淘汰这些说法，不是说它就没问题，而是我们现在可以说在医疗的这个发展的过程，慢慢的要形成新的共识，可以说它还在发展的过程中，而且我们现代的科学的实际上是人人都要接受的，我们是符合事实的这个成分都要接受，但是在过去这个它有用的成分，我们今天也，所以我上次应该叫贝叶斯的，我们是不断在修正结果去修正。好，那么56就是少阳脉卑鄙的鄙就是少阳脉衰小了，同时少阴脉也是细的少阳少阴，我们实际上是人生的手足三阴三阳每条经络都有所谓对应的脉的这个跳动，它这里少阳一个少阴一个少阴手少阴，它都有对应的脉搏跳动点，所以肯定有观点就会认知就是说这个天的解剖生理的对应关系，那么它血管动脉跳动肯定有关系的。经络之所以还没有把它解释清楚，就因为是一个粗浅的，它里面也包括了神经，包括了血管，包括了很多的其他的整体的生，当然国外不是有国外还是国内做的一个光的做追踪就是通过内观外观这些光计或观察，发现它真的在这个组织当中形成类似经络走形的这种通路，那么这些也不能证明它器官，这么证明的确实就找到独立的正视这个问题，逃避这个问题他说如果出现这种情况，男子则小便，女子妇人则经水，男子小便女经这个月经的这个外流不同血分，而且他把男子的小便引到血分，那么和太阳病篇里面膀胱巨血症要的理他当时是
当时怎么？17，妇人经水前断后水者，说在这个过程中呢，月经停前断嘛，后并，就是这个断句这里是有问题啊，这个地方应该是就是改成经水啊，这个前段这里应该打后并水者，此病难治，跟这个月经相合。然后先并水后经管，名曰水分，此病易，水去则经至下也。这个就是说，其实就是知道一个什么，重视到我们现在发现了，就是说跟这个月经相，意识到现在起的这个新冠病毒，多人也会在月经期进来，或者月经前感染，月经的过程中都有人，但是他说这个难治，在今天看来也没他所谓那么难，但是也会有这的情况。好，18条，寸口脉沉而硕，硕则为出，则为入，则为阳时入。马上又提微阳脉微而弦，微则无味气也，弦则不得息。少阴脉沉而滑，沉则在里，滑为实，滑相血结胞门，其甲不泄，经络不通。这个意思是什么？其实在看这本书，大家刚才我不所有的12条经都有它的脉搏跳动的这个，我们今天研究解剖，你就应该知道我们体表的能够触摸到的动脉点，像全身是有多少，上的、颈的、腋下的、上肢的、下肢的，是吧？我们手指的两侧呀，很多地方都能摸到血管跳动对吧？大腿内侧呀，这个动脉这些，寸口脉他说的这个就，那么这里怎么去理解它呢？就是真的在这个脉学诊断下深入要去了解，那当然你详细的去，但是如果大家前后文去不用看得很重，先把字面意思明白就行了。它这里有一些写的寒呐、实啊、热呀，你明白大概是意思，在它的第一。好，59是一个比较长的一条。问曰：病者苦水，苦水就是水这个治病嘛，这一次前后就在讲这个水那么它出现什么情况？面目、身体、周身，四肢易肿，这个肿实际上就是肿小便不利，脉之不言水，反言胸。它不是言的，不是说我腿怎么样，而是说胸中痛，气上冲咽，状如炙肉，就是这个气冲到咽喉这里，就像烤肉一样的，当感咳喘，沈如失言，其脉何类？脉了，其实讲脉也是在讲寸口脉沉而紧，沉为水，紧为寒。那么沉紧相搏，结在关元，关元就是其下是吧？始时尚微，开始的时候还不严重，年盛不久，阳衰之后未相。就这个病开始在年盛，就是这个人年轻的时候，壮年的时候，青壮年的时候，气没衰，但是阳气衰之后，营卫相干，阴阳阳损阴衰阳损阴盛。你看这个阴盛，后世的这个不阳学说呀，或者是原始点医学这样说，可能这样的丢失与生命的关系强调了阳损就会盛，结寒微动，从肚脐肾气上冲到咽喉，就咽喉塞噎，胁下急痛，被流饮而大下之，以为有邪，结果就下法乱用，劲儿使得过了，沉紧不去。沉紧脉它不但不去，其病也不除，重复吐之，又用吐法，结果胃加虚反，结果胃又开始出现了
咽燥欲饮，小便不利，水谷不消化不了食物了，拉出来的便呢都吃进去，面就形状都没变了，它没转化成便，面目手足浮肿，又屡停下水，用这个停利啊，其实现在还能用这个药，我们这次这个新冠的方剂里面是有的啊，停利泻肺汤，而且当时如小菜，又用这个停利下了水了，当时小菜，当时好，稍微好了，食过度总腹饮食一增加，结果又胸胁象若奔豚，像这个张六府被这个养了小奔豚乱撞，其水洋溢，洋溢到哪儿呢？则咳喘逆，要废了休。当时先攻其充气，乃治其咳，咳止，反自泰，先治心病，水当在后。说新发的这个病呢，先治呢，后面底子上的水的这个问题慢慢去解决，他强调了这个意思。同时这里面看出来了，当时的医疗确实特别的粗浅，要么就乱吐，让你吐，要么就让你拉，要么就简单的让你出汗，粗暴的一些字，或者说我看来很不细的一个。所以你看这本书它的陈的逻辑啊，陈述的基础就是这么的浅，所以我们不能是盲目的拔高它的，但是同时又要看到最本源的就身体本身的这个自我调节的这个是根源的意思是在这儿，而不是把这些文字当成本本主义，当成完全教条的东西。60条，水之为其脉沉小者，属少阴为实水，少阴的又是实水啊，沉池的少阴为正水，不而恶风的风水属太阳，不而不恶风的为脾水也属太阳，虚肿的属气分，发其汗者矣。脉沉的麻黄附子细辛汤。也就是说这个发汗要用一些振奋阳气的啊，因为它的脉是沉的嘛，那么要从皮肤来解决这个水的问题，用甘草了，要固护胃啊。脉浮的，他说如果不是脉沉，脉浮的麻黄加煮，麻黄附子细辛汤，麻黄2两熬，甘草2两至3为1水，其成先煮麻黄去纳诸药，3升去脂3服，这个剂量和服法都多，但是唯一强调刨，如果生附子的话，这个刨是吧，要刨过筋儿。我这个熬的过程中，病肯定时间，最终7升水，3升水，1升是200毫升水，1400熬成600毫升，小火慢慢的让这个变的是熬的还是炮制过的，会有的生附。麻黄加煮汤，这个就是麻黄、桂枝、杏仁、甘草麻黄汤了，加上白术4两，又5味，以水9升，先煮麻黄减上末纳诸药2升半，最后剩2升半，500毫升，去脂分温8合啊，10合是升或者10葛啊，10合10葛毛病啊，然后复取微汗，不汗再服，汗就停，还是从汗而解。好，那么后面61风水的脉浮增重汗出风的，他认为是虚象，那么防紧是针对水症的，即是甘草钱了钱，但是这个钱啊，我用我们的现的研究的办法，那钱是有问题的，这会儿补钱这后世的抄书的过程中，他这清末是吧？因为他在传抄的时候，按照这个辈人多少辈人一辈一辈的出现这种问题。再说了，或者说也可以当做
它是尾数的一个正，看大家好啊，甘草5两炙啊，然后白术7钱啊，5钱炙7钱半啊，黄芪4味错如麻豆大，每超5钱时。所以它这个钱，结合后面的这个钱时呢，又能理解了。当时用的就是5钱，如果用这个5铢钱当勺子，这5钱就可能是掏那个钱。那么如果这么理解呢，好像也啊，生姜4片，大枣1枚，水1升半，煮取8合去脂，而且是温服，而且喘的加麻黄加重，加麻黄5钱，味中不和的芍药3分，当时的芍药的应用，气上冲的加桂2分，下有沉寒者加细辛3分的作用。腹后当如重行鼻中，腰下如冰，后或背上又以背绕腰下，温令。就是说，如果他腰以下就像一样，被子给他倒着，微微出汗，就慢慢这湿气水气就走了。所以中医认为的这个湿气水气，那么按照今天的学说什么呢？带着这个更多的它是症状的规律，当然也可能它真的有伏。天我们代谢不好。62风水勿风，一身稀肿，脉浮不可，去自汗出，不大热的越脾汤，不大热可能就有微微有热啊，而且是风的啊，而且有这个一身的肿，脉浮且不可，汗也开始出了。越脾汤就是麻黄6两，石膏半斤，膏甘草水6，麻黄去末或纳诸药。好，63脾腿四肢浮肿，水气在皮肤的，而且四肢烈烈动着，防己茯苓汤啊，就感觉四肢里面东西在动啊，可能是肌肉，是不是可能是肌肉组织这样引起的，它在动一样，防己就很重，且茯苓也是6两，3两，黄芪3两，桂枝3两，甘草2两，治。64的话，离水一身面目黄肿，其脉沉，小便不利，甘草麻黄汤，且越比压足汤，都还是要什么呀？这是从甘草麻黄，那么从表来讲，开盖法是为了小便，如果他小便是利的，这个甘草麻黄可能麻黄就越比里面麻黄量还好重一些，当然它里面石膏半斤，你如果不具备很明显的热，倒是完全斟酌使用，当然用也没有关系。所谓的寒性也有家认为的那么重，是一个矿物，这个逻辑呢，要体会了才知道。好这个剂量我就不谈了65问曰：黄汗之为身体肿，若重又从汗出而发热口渴，从汗出就是多次让它发汗是吧？最后出现发热口渴，其状如风水，汗沾衣，色正黄如柏枝，黄树，我们说的黄柏这个树叶或者熬这个黄柏的水，就是那种黄，很像我们所谓的小便上火的黄类似。但是呢，脉自沉，何得知呢？是曰以汗出入水中浴，也就是这个人出汗的过程中又在水中去洗澡，水从汗孔，那么这个说法肯定就是先看是无毛孔入呢，
但是直到今天我们的家，他是老师哈，在说月子期间不能洗澡，不能着凉，认为这个寒邪、湿邪、水气是吧，可以通过这些东西。但是这种进入希腊性的描，它不是客观的真的有水往里钻呐。所以这个地方用什么呢？黄芪、芍药、桂枝。当然里面我是汗液就是我一样还粘在衣服，那一定是肝系统、肝胆这个系统出问题了。当然这个方剂够帮助人体和调节能力来治疗这个黄疸，这一点。66黄汗之病，两胫之人，胫就是小腿的胫骨啊，或者胫就是小腿啊。甲令发热，此属痢结了，又属于痢结。食以汗出，吃完就出汗啊。目常盗汗，此营气热也啊。这个营气是热的，那么若汗出以反发热的久，在营气热的基础上啊，汗出结束了，久而久之，这种病交替反复出现，就甲错就是皮肤的表面摸起来非常的粗糙，甚至像鳞甲一样。若发汗不止的，久久必发热不止，疮疡了。若身重的，汗出一个啊，轻者久久生损，就是肉啊。他说损及胸痛，那就解释了这个损啊。那么这个损其实是好像这个字都不太好打出来啊。这边一个这个只繁体的，他这里马上就解释了一个痛，我觉得这一点倒是解释比较好，这一点解释比较好。针痛的这个胸痛啊，这个损及胸痛啊，但是有的地方这个损好像又有躁动的，当然这个到那个条那也是讲过了的啊，所以这个字大家可以，当然我觉得原文的这4个字动语后世的这些他写的，当然你说这个有没有可能是这些传抄的人加入的，也要这样怀疑，这个角度去。又从腰以上汗出，下无汗，就腰以下不出汗，腰髋直痛，腰和髋就是我们的两边的屁股这一块啊，这个髋痛，奔驰的马扯那么痛是吧？不有物在皮中郁则不能使，身痛重沉重沉的同重发沉烦躁，小便不利，此为黄汗，用桂枝加黄芪汤，是黄汗的一个治法。桂枝加黄芪汤上面有相似啊，那么桂枝汤里面加黄芪2两。好，67寸口脉沉而弱，沉则主骨，弱则主肌，又是一种说理的这个文，而且要互文来看，搭起来看。沉则为肾，弱则为肝，你看吧，肝肾汗出水中，汗出就像在水里面一样，出水伤心呐。那么力节痛，而且骨关节痛，黄汗出骨也力，故前面又是力，是一种比较粗糙的一种方法。为了把这个经验传出去，我总得取个名，得有一个定义吧。虽然这个定义这个文字可能现在看来就不是很科学的一些，是我们说的公语言、单语言。好，68胃酸则伤筋，伤则环，名曰泻；咸则伤骨，骨伤则痿，名不泻相搏，名曰断泻。气不通，胃部具为三焦五郁，四肢断绝，身体受，腹肿大，黄汗出，变为都是在这儿好，少阴脉浮而弱，弱则血
则为风，风雪相搏，即痛如彻。在描述这个前后在描述病理的状态是怎么事情。好，肥盛之人，脉色小，短气，自汗出，不可取身，此皆饮酒汗出，当风。说当时条件饮酒的人，因为地主阶级算其中之一是吧？贵族啊、皇族啊，他才有这个条件嘛。老百姓饭都吃不饱，所以没有这个。也描述了这个，酒当风嘛，把它把身体喝垮了。它和今天的这个痛很像的，非常像。好，之一，枯节，肢节疼痛，身体羸瘦啊，脚肿如脱啊，肿的就像要掉了一样，是吧？就头眩短气，温温欲吐，桂枝芍药知母干。啊，72，力竭疼痛不可屈伸，脉沉弱者，用乌头、麻黄、黄芪、芍药甘草汤。头用了五枚啊，而且下面紧接着就写了啊，要先以蜜2升，你要切片呐，先用蜜来治它，去身，了啊，然后去脂要了，所以这个时候这个乌头的这个里面肯定还大量的效成分还没有煎出，所以它这个乌的这个里面乌头的这个效成分的含量是进一步的啊，所以它取一升去脂，分别啊也以水外的水3升来4味药，然后取一升去脂，去掉渣子，然后再合在一块儿啊，再1、2沸7合啊，不知尽服。换这个乌头的反应就是它的一些毒性的，按今天的药理的话，毒理，按中医的说法就是它知觉，吃了这个药有知觉，身体有反应，没有反应我们就吃了，有反应就吃一半，就啊，共是2半，不到1半啊，7合的话，3次1/3的量。好，73条，病力竭疼痛两足肿，大小便不利，脉沉的甘草麻黄汤，而且脉沉而细硕者，用月比加白术汤。别痛，乌头、麻黄、黄芪、芍药甘，包括我们今天的风湿关节。好，74呢，最后又来写什么呢？寸口脉迟而涩，迟则为寒，涩则为血不足，也就是说寒加上血不足。扶阳脉微而迟，微则为气，迟则为寒，又是气不足。肺不利则腹满肠鸣相阻，气转膀胱，胃俱劳。套大家就按字面写，先去简单的记这么一个东西就行了啊。阳气不通即生冷，阴气不通即骨痛。阴气不通，阳气不通，按互文来看是阴阳之气不通，而不能单独就去讲阳气哦，单独就讲阴气哦。这个我认为这个不理解这个互文的说法了。他说阳前通者啊，阴前通者让他是没办法立刻能分离的，所以他说阴阳相得，其气来行，大气一转，寒气来去，实则使气，虚则遗尿，名气分。这样就是这个哎身体的阴阳失调，强为之阴。说本身我们可以不用像这个办法，但是由于当时的说理论的这个需求，我们说理的这个需求创造出的，包括五行这些的这个赋予临床创造出来。但是今天来看这些地方，有没有一甚至是要淘汰的呢？是完全可以。75，气分，然后心下坚，大如盘，边如圆杯，像有这种症状，心下这个胃这一节是吧，像个盘子一样啊，边边像一个悬杯。悬杯是什么样子？
啊，我不太能悬挂意思挂的这个杯子的边缘吗？这个意思吗？啊，他说用桂枝、甘草、麻黄、生姜大枣啊，这个地方重点的就桂枝、麻黄对儿，甘草、生姜、大枣对儿，再加上细辛附对儿，这样来治疗。总体来说都阴阳或小便啊利的，那么按除；小便利的可能用便除它。好，76啊，水饮心下兼大入盘，刚才一样的，也可以用湿白煮汤。好，77小便不利，其人有水气，若渴的，用瓜蒌、瞿麦、瞿麦去丸。那么这里的这个瞿麦，那肯定是针对的这个小便，瓜蒌根也是，然后这个属就是山药了，肯定也是从的这个角茯苓啊是用正气，而且这是一个丸方啊，这是丸，而且里面最后有胃中温。刚才说的什么是知啊？就是身体有了反应，这个胃中温，胃中有反应，最重要的一个。咱们吃一碗面啊，吃碗粥，喝碗粥，那么你的身体会有热的反应，看的，对不对？这个就是知是这好，78小便不利，其人有水气在血分的，滑石乱发，白羽散主，茯苓白术溶颜汤一，这里面就出现了啊，在血分会怎么样呢？哈，所以后面写的这个滑石肯定就乱发也针对这个小便分了，在膀胱了是吧？甚至在包公了啊。白鱼是什么？后面好像查，但是呢，大家可以了解一下。但是我至少是肯定它的作用，我们可以这个条文来分析，药是针对血分，我没查出来它是什么的这个药，我们啊处为散，方寸匙啊，㧟一勺这个做成的散剂，而且这个头发要烧暗了。好，后面的茯苓白术眼汤这个熔岩写了2枚弹丸大，弹丸那个时候用的弹丸是什么？可能跟我们今天用的弹弓的原理类似，就像我们现在的玻璃珠啊，就是小孩玩的这个玻璃珠的，原来小时候弹的那个玻璃那种大小。熔岩这个熔描述的我们应该是东西南北各个方向的这个外族人，这个熔是然后还是哪？是那儿产的井盐，是不是矿盐？白术和茯苓，相信这2个药已经起作用。让他说的这个盐的作用，盐是可以血化瘀痛，这个外伤啊或者跌打损伤。3味以水一斗，2味取3去脂，那这个化开，这个盐是作为重要的溶解到里面。所以这个弹丸大，肯定多了你也受不了，是吧？盐太重了，咸了，吃不了。好，今天我们就把咳嗽、水饮、黄汗、痢结病的3部分，下次就要讲血、疟、下血、疮痈这几个